大家早上好，今天是7月2号。那么今天早上第一个视频，我们主要是来说一说港股的小米集团。这个港股，我们之前应该是在5月底的时候分享过当时的看法，在当时的视频里也特别指出了54到56这个关键压力。那么目前来看，小米的股价已经上破了这样一个关键压力，出现了本轮上涨以来的新高。那么说明之前的多头上涨趋势还没有结束，市场进入到了最后的一个加速阶段。那么这次的视频也是来自于咱们的会员约稿也算是我们对于上一次小米视频的一个更新。这因为目前走势在局部出现了新高，代表着当前的一个结构局部结构发生了一些改变。那下来我们步入正题，先从大的周期继续梳理我们之前所认定的一些看法。整体小米的走势还是比较良性的那之前先开始的它是肯定是先走了一个大一浪，而且这个大一浪是一个很标准的五浪上涨形态，这就是一浪。之后的二浪调整，我们可以看到整体的回撤幅度它是非常的深回撤幅度它是非常的深。那这次的调整它也是基本上是逼近了这个一浪的起点，而且它的所用时这个时间跨度也是非常的充分，所以这次调整我们定义它为是二浪。那从这个二浪的低点开始，其实就是已经步入到这个三浪当中，但是在这个三浪的起始阶段，我们可以看到出现了一个引导楔形1、2、3、4、5，那说明这一阶段的上涨它属于三浪一、三浪一、三浪二、三浪三、三浪四，目前处在这个三浪五当中。这就是当前对于大周期结构我们所能划分出来最优的选择。31、32、33，这边是34，当前是处于三浪五当中。那整体来看，后期应该还是存在一定的上涨空间的上涨空间的。那现在周线级别的波浪结构我们已经划分清楚了，那下来我们就从天图里面具体来看一看这个三浪五内部它运行到了哪一个次级别的一个阶段。那如果大家有其他感兴趣的品种，可以继续给我们留言咱们的频道分析的大类主要是美股、港股、数字货币、期货以及金油。好，我们将时间调整到周线天图，那我们可以看到在当前的这个三浪五上涨当中的话，它其实在起始的阶段它也是完成了一个五波形态这是次级别，可能是次级别的一个推动浪。在这个次级别的推动浪完成之后呢，大概率是完成了三浪五当中的子浪一之后，可以看到整体的调整它在相对的一个位置它是出现了一个收缩形态，那么这属于调整的一部分。整体的走势这一块应该属于三浪二属于子浪二。那随着突破前高，那说明当前已经进入到这个子浪三的上涨阶段当中，子浪二的一个调整。那目前其实就是处于这个子浪三的上涨当中，后期按照这样的结构它可能还是要出现比如子浪四再走一个子浪五，才有可能结束这个日线级别的子浪1、2、3、4、5的五波走势，子浪四以及子浪五。等这个形态全部走完，那意味着大周期的刚才所说周线级别的三浪五才能全部运行完毕。三浪五运行完毕了，也就代表着整个大三浪全部运行完毕了。所以当前我们从天图上来看的话，其实这个小米股票它还是有一定的上涨空间的，尤其最近随着它的新款 SUV 车型开始上市，开始大定，那么可以说是已经锁定的这个毛收入应该是在700亿左右人民币。那对于这个港股小米集团的股价来说的话，它是有一定刺激的。好，下来那我们就是先看一看上方潜在的哪些是目标压力在哪里。这里我们继续将时间调整回我们的这个周线图，这里我先将时间锁定一下。
由于现在小米的股价上方它并没有历史的参考的点位，那么我们只能通过波浪尺去测算一下后期上方潜在的目标压力大致是位于什么位置。首先我们去测算一下大一浪、二浪的它的一个幅度比例关系，然后我们再测算一下三浪三和这个三浪五的一个比例关系，看在上方能否找到一些共同点。通过这样以上两种方式测算，那么我们知道了当前所处的这个位置呀，两种测算方式在 63.30 到 63.50 是一个关键压力， 63.30 到 63.50 这是一个关键压力。如果这里被突破了，那么下一个压力位可以看到这个74左右，那更高的位置我们可以看到又出现了一个相对区域的一个重叠，大致是位于 80.1 到 80.6。 首先我们还是关注这个最近的 63.30 到 63.50 因为距离现在的价位大概也就是3块到不到4块港币的这样一个空间，此处一旦向上破，意味着上涨的空间打开，那后期至少你会看到第二个目标位74，那也就是说大概只有10到11港币的一个空间。如果再强的话，可以看到80上方，那么整体的空间大致是有17到20港币的上涨空间。因为毕竟这个是一个主升三浪它三浪一、三浪二、三浪三、三浪四、三浪五完成之后，它必然会和这个一浪的整体涨幅它形成一定的比例关系。所以说它就算涨到 2.618 倍也是很正常的，甚至于后期可能又有什么消息面刺激，涨到3倍的空间也是可能的。当然以上的压力目标位我们需要逐级上看逐级上看。那好，我们再回到我们刚才所说的这个天图，去寻找一下最近的支撑在哪里。咱们目前这些所分析的品种视频，那么其实绝大部分都是好的品种，我们是放在自己的会员群里头，在 B 站也只是少量了放了一些。那么如果大家长期关注我们的视频，对我们的这个分析结论还是比较认可的话，那可以联系我们的 QQ可以去了解一下会员权益以及获取这个会员资格。好，刚才说到了，这里现在已经处于这个三浪一三浪一处于三浪五当中的子浪一子浪二，目前就是处于这个子浪三当中。那当前我们就是看一下有没有参与到后期这些剩余的行情它的一个短线波段机会。通过4小时图可以看到最近的一个支撑区域它位于58到57。如果我们拉取整波的走势，下方的支撑是位于56。整体来说的话，此处的支撑带，下方支撑带就是58到56这个区域。因为子浪一到子浪二包括它向上的运行的话，它短期走势它是存在几种变数它可能是先涨再调下来，然后再走再往上运行。也就是说先完成子浪三，那我们只能等待子浪四的一个介入机会去做最后一个子浪五，这是一种方式。另外一种方式那就是说先回撤先回撤再上涨，可能涨幅比如突破63，刚才说的 63.50 这样一个区间压力，去到70也是有可能的，然后再回撤再往上去运行。所以主要还是要看这个短线的机会出现在哪里。那么刚才我们也给到了相对的一个比较靠近的这样一个支撑带，那么我们重点还是要关注这个支撑带是否会回撤触及到或者是靠近，然后出现4小时或日线级别的底分型或十字星。那当然回撤的支撑我们看到了，那同时我们要给自己找到一个保险的相对保险一点的防守位置。对于我个人来说的话52.70 就是一个比较要紧的比较关键的一个防守位置。因为它除了是突破区间压制之前最后一次调整以外，我们可以看到其实整体的趋势线下方的这个趋势线它也是在这个位置形成一个重叠的，所以这个位置不能跌破，这个位置一旦跌破意味着短期的这个走势又要发生变化了，说明当前这一波整体走势才仅仅完成了是子浪一，
后期这个子浪2啊，它相对来说的话，它调整的幅度就会更深啊，会更深。因为整体的3浪5的内部，它可能走势所需要的时间也比较长，同时它这个结构呀，可能会比想象的要复杂更多啊，要复杂更多。所以各种预期我们都要去筛选一遍，然后挑选出最有可能性的选择性1、选择性2，然后根据这2种选择，我们再做出对应的交易方案啊，交易方案无非就是回到目标价格区域，也就是支撑区域，然后哪里设置我的风控和止损。第3点，我的仓位应该如何管理啊？比如我20%仓位见底仓或30%仓位去追啊，对吧？那最后我们就要考虑哪里获利了结，这种说白了就是一系列的问题，一环套一环。好，以上就是今天早上咱们关于这个小米集团的再次更新。那么也是通过波浪结构的形态分析，我们也知道当前是处于3浪5当中，具体细分位于其中的这个子浪3的上行当中，短期上方还是有空间的啊。由于这个消息面的刺激，那所以近期我们还是关注一下，看有没有这个介入的一个机会。好，本期视频到此结束，我们下一期再见。